原本说在一定条件下考虑核三研一的经济部长和绿委参叙后，一天内态度大转弯。核电是我们目前没有考虑的。搬出民进党神主牌，表态赞成非核家园，但其实郭智辉过去的说法是这样：我是来自于民间呐，对这个五缺的问题是感受很多了。法的框架之内，有需要的时候他会为我们备用。法令解开了，然后我们的评估。它可以延役。我想国外的这个标准来讲啊，它延役的话，大概啊可以延役到20年。企业出身的郭智辉过去面对核电议题多以务实态度发言，但是不到两个月强硬改口，蓝白炮轰民进党政治绑架。郭智辉已经被民进党封口，来自于企业界，却不能为企业界说出真心话，等于要求他吞进去非核家园。所以等于专业不敌政治，找一全世界 AI 大厂来，搞得好像大家都很兴奋。问题是，大家知道 AI 是高度耗电的产业，把核电厂停掉，好啊，那就大家先问哦，你这个到底电够不够啊？政府说废核搞绿能，保证电力足够，但不止黄仁勋，美国商会对电力示警，专家也说当前电力不足，就算燃煤全发也不够用。不过当蓝委要求排审核电厂研议法案，反遭绿委呛声，是在恶搞台湾吗？真的恶搞当然是民进党，如果没有修法的话，到时候。要用核电还不可以哦，还要再等5年哦。得了便宜还卖乖，民进党真的不要里子面子都要了，承认台湾现在就是。那光电、绿电就是没办法补核电。当各界市井呼吁重启核电，执政党若是继续死守非核神主牌，不但苦了人民，也把自己局限在意识形态的框架里面。记者陈真采访报道。